现在才知道房屋贷款有技巧。金敏，现在实价登录已经刚好满月哦。那价格透明化以后，很多人就想要买屋，也有很多人想要卖屋。是，新北市光是这个月哦，它的成交量增加了5%。哦，所以今天我们要跟各位分享的就是，你到底如果想换屋的时候，是要先卖再买，还是先买再卖？没错，这个有技巧哦。而且以前呢，我们都在这个节目当中教大家要如何买对好宅，今天要教你如何卖个好价钱。而且要跟银行拿一个最好的贷款的优惠的利率。是，没错，赶快来欢迎我们今天的来宾。首先欢迎到的是哇，发新专辑的黄景文小姐。大家好，陪伴幸福。这个买一张专辑哦，跟买房子来讲，这个真的是一点点钱就可以九牛一毛。嘿，对，因为这次我也是拿我的房子去贷款来出租。哇，怎么那么悲情？你拼那么大？对，因为其实我觉得，因为这张专辑是我出道以来个人自己的专辑，对，因为里面有我自己的写的歌。哦，那其实因为只有拿房子去贷款，那个利率是最低的。对对哦，今天谈到利率耶，很聪明耶。对啊，哇，卖唱片卖到谈到利率耶，真的，嘛是开袂少钱的。是是是是，对，大家多多支持。再来欢迎客板。嗨，这张专辑。你打算要帮自己发新专辑吗？这种事情我做过，大概在2000年的时候就把一个房子拿去贷款出唱片，真的，后来卖掉了，后来还 SARS 的时候卖掉了，后来把房子也卖了。你最后欢迎瑞君，大家好。买卖房子的经验呢，就是我现在都是有堆心瓜的感觉啦。为什么？换得太早。我跟你讲，这十年来没有一间房子卖的是对的。对，没有，全世界，我想对所有的人来讲都是一样的。这十年来无所谓。对，如果你有卖房子的话，我一间买一丢的啦，在哪里都一样。就是卖了就买不回来。真的你就买不回来了。真的。如果你那个活钱够的话，你根本就应该咬着牙，你知道吗？就把房子留下来。瑞君跟我是国小同学，他小时候他是。你干嘛这样子把人家拱出来？人家瑞君看起来跟那美少女一样。他5岁就懂了。你鬼相信？他来这一套，他4岁就上小学。就我们国小是同学，然后他到我们家补习。然后你记不记得那间房是一楼？你们家是一楼，在一楼。你们家是补习班哦。民族东路没有没有，在民族东路是那间房子，就算卖也是不是一个好时机。对，因为我爸那时候买才350万，对，一楼哦，70几平，还是地下室的。对，卖的时候600多，觉得很赚了。对，赚一倍。现在5天要买不回来。残念呢，最好是不要卖啊！真的，刚刚柯文在讲说最好是不要卖，但是都不要多摸别人家里，口袋不够深。对，所以我们今天请到两位专家，房市的观察家四位。其实就跟股市一样哦，所有这个买卖时机，大家的心理状态只有两个，一个是贪婪，一个是恐惧。对对，大家贪婪的时候，你就应该怎么样？应该要卖，要卖，要卖。对，那恐惧的时候呢，就是要收了嘛。要买。那现在状况是什么？是，现在大家又不贪婪也不恐惧，现在是多空交战，对不对？对，现在是矛盾期，所以现在就是又要买又要卖，可以选择好的地段买，是是是。然后如果说比较差的地段。或者是这个获利了结的这个空间比较大的，其实我就做换屋，并不是所有的把所有钱都放在同一个这个篮子里，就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子，做一个资产的这个转换，或者是产品的交替，其实对于整个这个活水来讲是比较健康的。对，这样好。那立方呢？在烂地段换到好地段，对，因为你烂地段的房子，其实现在房价其实这说真的没有什么掉下来，是，所以你增值的空间也有赚到了。然后呢，现在是真的是获利了结的时候，你拿那个赚的差价再多给贴几挂，对，要去换到好地段的房子。我们现在又实价登录啊，那实价登录你觉得是个杀价换屋的好时机吗？比如说像我现在住台北县，那我因为为了小孩子的关系，我就希望可以搬到学区，就是希望可以为了小孟母三迁，对，好，这是一种美德 ，OK？ 好，那所以我就想要换到台北市来，然后我就赶快看实价登录嘛。对对对。可是呢，很有趣的是，就以我目前遇到的状况，就是比如说我跟中介讲说，你看实价登录，然后跟这个价钱还是108,000里。然后他就跟你讲说，中介说改，
还有时间登录的时间问题，我没有，而且还有屋况啊。对，他就说屋况，对，然后他就说没办法，就是屋主他就是不愿意用这个价钱卖啊，是，那怎么办？那算了，就当做没缘分。对，就是你最后还是没辙啊，就是他还是选区度很大。时效登录是没有用的啊，为什么？完全没有用，屋主不卖啊，你何必要参考这个呢？因为我想你们应该很了解，你参考时效登录，如果我告诉你说，哎，这间为什么那么便宜？哦，因为他是凶宅啊，那你敢卖？哦，没有没有，他里面没有写凶宅。对，但是他就会说例外，但是卖中介在卖房子。对，就是我觉得实价登录那只是一个口头上说法，你真的会相信吗？所以你认为完全没有用啊？我当然完全没有用，我会这样去谈，因为没有卖不掉的房子，只有卖不掉的价钱。可是我觉得实价登录就长远来看，我觉得还是会有影响，但是短期来说的确影响不大。我觉得可能因为现在卖方还在 hold。对，有一些卖方可能还不太，在那对，他就会觉得说我的产品比较特殊，对，因为中国还有一个比较特殊的部分就是跟风水有关，是，就算是同一栋楼，楼层差不多，对，他都你都已经拿给他，我实价登录，人家卖这个价钱，他就说不怕多啊，我的方向，对啊，投资大师客凡就是说，针对房市来讲，实价登录你觉得是个杀价好时机吗？对啊，除了就是2000年的，就是我那个贷款去出唱片那一天，你不要一直吓他，那是你心中的痛，是不是？对。几乎我们家买房子就是现金，哦，是，所以我爸不喜欢贷款，所以你没有贷款的问题，没有贷款的问题。不过那个时候如果是伯父的话，是属于比较早期啊。对，一般来讲，没有没有，我在6年前跟国贤在台中买了一间房子，哦，你也不贷款，我也没有杀价。也不杀价，不杀价，但是我去哪里找这么好的？马国贤才刚买嘛，你买中古屋吗？没有，新屋，新屋。马国贤刚买，然后我就说，我们不想跟你再多说了。一瓶比他便宜3000块，我就买。哦，你是一口价，因为那个是一口价，这算是实价登录。是是是是，那你不要告诉国贤，我说好，就好。卖了以后，我第二天就告诉国贤。更好笑是因为我是拿头款去买啊，然后我妈说，嗯，那你贷多少？我说贷400多万，他就马上把我填满了。像我买房子，我一定都带我妈妈去，因为我妈是我的活菩萨，而且她很会看房子，很会杀价吗？也很会杀价，我妈跟银行的关系很好，是，所以呢，她都就是她的贷款的一些利息什么的都很低，她都会有蛮优惠的，因为她的信用状况很好。是，其实我觉得艺人很难贷到钱。对对对，你凭这张脸，对，你凭这张脸，收入不稳定，对，你觉得你好像可以贷到几千万什么，根本很难，真的，艺人很难贷到钱，因为我们没有一个固定的收入了。那我们回到这个实价登录，我要请问一下这个苏伟，是实价登录到底它真的能够提供，不管是买方卖方，一个真正透明的，还是一个合理的价钱吗？第一个问题哦，刚才景文讲，他觉得不相信这个东西，他对对对，他完全不相信。我觉得这个制度是一定要做，而且是对房市健康有帮助的。只是说哦，我们看第一阶段跟第二阶段，这个政府第一个他揭露的资料量太少，对，台北市只有3000，而且他又去头去尾，是，而且我们看到一些豪宅路段是根本没有成交记录，这是很奇怪的一个现象，对，没错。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看到价格资讯背后隐藏的问题很大。刚刚我们讲屋况，这个是大家都知道哦，可能楼层坐向会有问题，或者是社区不同。那还有一个问题哦，车位有没有分拆？对，为什么这个东西不能分开登录嘞？这是很奇怪，因为有的车位会登录4坪，而且有的车位是好几坪的。我们以一个简单的例子来讲哦，仁爱路4段一个车位要多少钱？500万。500。对。然后车坪我们用10坪算。对。那它这样一个单价单坪差不多是50万。对。可它楼上是多少？130、150、130、150、180都有。对。可是怎么会用那个50万的单价跟它做平均？对。这会有一个很大的落差。还有这个预售，我们像这一次。有一个在信义计划区哦，他拉出来单价只有91万的豪宅，是预售屋吗？怎么可能？他是2008年的豪宅，对，然后2008年的交易价格，现在才揭露，现在交屋的时候才揭露，那怎么可能？现在已经距离这么远，对，可是他的交易时间他是写。9月啊，今年九月，今年九月，所以会有一个错置的问题，像交屋啦，交屋，9月其实是交屋啦，它可以签，它是2年半、3年预售，买的预售，对，当初的契约价跟现在的交这个交屋落差太大，因为交屋才能开始贷款啊，应该是180、170到180，所以如果是这个例子来讲的话，要翻倍，如果它的量增加了，对，半年之后、一年之后，变100万户了，对。有一定的这个比较水准，不管它时间差或者是这个个别条件都可以做比较的话，其实这个比较效果或者是它的价值会提高。对，我们要期许它。然后我们知道美国其实更厉害，它这个实价登录哦，除了这个我们看到现在是只有条列式，对，
就很简单的资讯不超过十条，可是美国是连照片都有哦。你屋况十几二十张随便你看，对，所以应该是要这样的。是，我们在换屋的时候到底应该先买还是先卖？对，我们要请问地方一下，因为一般根据调查，有70%的人，对，他在换屋的过程里面，他是有财务的调度的困难，因为像现在第二间房，他可能贷款的问题等等。那你的建议，如果是先买后卖，还是先卖后买？它有哪些优缺点 ？OK，、嗯、基本上你如果要先买后卖，对，就代表你口袋深度要比较够。是，为什么？因为有一个好爸爸，我等于是我第一间房子可能还在背房贷，那我还没有卖啊，我又要再去买另外一间房子，可能更大的房子，对不对？或者说，这个价格我还不想卖，我觉得未来还看涨，我不想卖，对不对？那代表口袋具有一定的深度，所以呢，先买后卖，它适合什么人？就是说，他资金比较充裕，然后因为现在第二房，如果说我今天是，比方说先生买，然后第二间也是买先生名下的话，就会遇到那个所谓的第二房，我可能。对，只能贷最高60%，对，除非我买在太太名下才能避开，对，但是名下也是不行，可以，夫妻分开就可以分开的，但是我现在要讲的是，银行他在评估你们这一户。不管先生还是太太，你们的还款能力其实它合并来看，对，对不对？所以你如果说今天我买在太太名下，可是太太是家庭主妇，你觉得有帮助吗？没有收入，没有帮助，对呀，没有帮助啊。所以我 even 我说我是买在太太名下，可是太太她如果说收入不是很好，或者是没有特别的高薪的话，不见得是会有帮助。对对对，有可能你还是可能只有贷到60%。可是最近我认识一些那种夫妻啊，都还蛮趁这个时候想要先买后卖，因为他们就可以先买后卖，对。因为这样子可以港，就本来可是，比如说本来老公被胁迫之下一定要买太太的名字，现在就有好理由可以说先买我的名字，就可以换名字，因为他们就说，因为如果两个人都有薪资的话，他就比较有机会可以带到70%-80%。那你在耍心机就对。就我看到有些夫妻蛮有趣的，对。不过先买后卖要注意的一点就是说，你可能自认为是这样，对不对？可是万一因为现在，万一卖不掉。卖不掉，然后另外对，因为买的已经买上了嘛，对，结果卖的人他本来跟我讲好，他临时又取消了，那我这怎么办？对，也有可能是这种情况。那另外一种情况就是现在经济可能不是那么景气，对不对？万一你的收入有所影响，被减薪什么了，对不对？所以有可能你背两间贷款，你原先也是 OK 的，可是你明年中以后突然被减薪了，那可能有可能这个第二间的贷款。是两间的贷款是真的压力很大。好，那不然我们采另外一个方式，先卖后买。先卖后买，都当然就是口袋不是那么深的，就是说我没有办法背得起两间的房贷，所以我只能就先卖，然后再买。可是我有个例子啊，就是我觉得就是可以分享，因为我基本上都是先卖后买，因为我觉得比较安全，就是说不会到时候卡到那个调度。对，如果说你调度有困难，你变成说你前面那个就随便卖了，你知道吗？所以我会先卖，可是你可以先谈，就是说，比如说你就请中介说。我会先卖，然后你要先跟屋主讲，我的条件就是说我要再住6个月，对，就是让我一点时间找房子，然后谈好价钱，也不要让我太冲突，合理的房租，你可以接受的话，合理的房租，对对对，这是一个好方法，好的方法，没错。要不然就会遇到，就是说你可能会遇到，就你卖了，但是你还没有找到新的房子，中间要搬家，对，搬家，然后你又还要再花一笔租金去租房子，对。那会不会担心说这边卖了以后，然后那边买不到，然后又没有买，房价就这一直上去，这个是大部分人最担心的事。像我妈妈就是。是那个有很多中介跟他说，哎，你基金爱卖啦，起码吼那个价钱很好啊，对啊，你现在卖，我妈就有一个观念，我这间卖掉了，我买不到，哎，我用同样的钱我买不到这一间啊，哦，买不回来，这是我的状况啊，对啊，我们家本来那一栋有2户，600多万，哎，对，600多万买了1400，是，对，大概差不多5-6年前吧，是，现在每一次我经过二楼的时候那个就会一起坐电梯，他每次看到哦，谢谢，谢谢啊，谢谢。卖他1400，现在4000万买不回来。哇，对啊。然后每次都要谢一次是怎样？这就是有说够了。对啊，真的是这样。所以还有第三，还有第三个选择是最好的。就同时买跟卖，就是有点像瑞君讲的情况，就是说我先释出我要卖房的讯息，但是我跟房东跟。其他的 hold 住是不是？对，先讲好，暂时 hold 住，然后我先找到了。因为有的例子是这样子，比方说我这个房子，但是我可能买了一个预售屋，那我已经知道说，例如他6个月后交屋，或3个月后交屋，那最安全，对不对？或者是说他下个月交屋，但是我自己预估我装潢要2个月，所以我是不是还要3个月？所以我会先跟
卖方讲说，哎、欸，买方讲说，哎、欸，我再租三个月。对，比方说我现在要卖，但是我要例如明年二月我才要搬。我明年过完年后我才要搬，没问题的，这个部分大部分都没问题。对，最安全时买卖。像我妈她超聪明的，她有一间就是台北县的房子换到台北市去，对，同时买卖，因为她你可以跟中介商量，对，我这间也给你卖，那我要换台北的，那边你帮我找一间，哎，找一间这样子，同时买卖，这样子的话，我觉得那损失哦就最小，对，我觉得是最好，压力也最少。就是不管你是买低卖低，买高卖高，中间没有价差，对，熊最起码就是你房子还在，然后你地段换到台北市，我觉得这个是最好的。那像景文，你怎么样去议价这个房价？我就会把那个菩萨有没有把我妈请过去，因为我在买房之前，我都会去找老师先算命。算命，你是带到现场看吗？哎，没有，我会把那个八字啊、跟房子的地段啊什么的，然后都会去问老师。这个是买房吧？对，那你卖房我都会，卖房也会哦。对啊，卖房会把买主的八字拿过来。没有，因为如果说老师觉得说这个现在你卖掉。不会赚钱，哎，你要不要再压个几个月再卖，或是干嘛？或是后面会有更不错的买主来？真的，那你怎么会去问那个算命？你应该问房仲啊。对啊，先估啊，先问房仲多少钱啊？对啊，以后房仲要加算命。那就叫苏卫去吃行天宫摆摊了。不过我去年还是前年，我有玩过一个小套房买卖，我一个月赚一万块，一个月内让买卖赚一万块，一平一万块。没有，你买卖才赚一万块，就鸡了。叫我就很开心了耶。你跟张妈妈，你有连那个什么手续费什么都扣掉了，全部扣掉了。一万块，你给票没有？我听你讲完，我妈跑过来跟我讲说，哎，我买了六间房，我说什么？一间才六十万，我说为什么？哦，可以，可是可以租四千。厉害哦，红包率很高，就在大学城旁边啊。中立吗？没有没有，屏东。哦，屏东哦，所以你想那个投报率很高，你买了六十万，你可以租四千呢，两间，那间价我这还不到你的头期款，可是可以租多少？六四二四，两万四。我最近就在卖房子啊，我跟那个中介成交了吗？还没成交，但是我跟他讲，我说七百，我就实拿七百，其他你自己去，你如果开的多就是你。所以你不管就是抽几趴的手续费，反正就是我要这个价钱。对，你是几坪啊？36坪，在那个文心路上。就刚七期的右边，是是，所以也没有，就是马国跟马国贤一起去买的那一间，19万5，对，我直接告诉大家是成本大概是500出头，对，哇，你比景文就是撑头多了，是哦，已经有人私下跟我开价680了，我都不卖，哎，那因为我答应那个中介了，对，很近哦，因为我是已经就托给他，我就托给他，哦，但我有跟这个中介翻脸的经验。就是我爸爸那时候傻傻就是二楼就拿去卖，我就直接是跟他翻脸，我说哎，你是骗我爸嘛？那我最说你没有1450，就我们不会卖这个房子。然后他又开始又来什么诉讼？回杀。我说就是1450，你也是赚那个中介费，对不对？你早两个月，然后我当然是怀疑当时是他自己要买。哦，你懂吗？所以他才不愿意，因为他想说你卖那么便宜，他买下来再转手。其实1450真的也很便宜，但是那时候我爸签的约是1200多，哇，真的是太低。那他帮你卖1400，他最后是真的1450。像我之前有卖一个房子啊，在内湖四期，然后呢，就是因为我卖掉了以后啊，我才突然间惊觉说，哎，唔丢呢，我的价钱已经被砍了嘛，哈。然后呢，你知道中介很喜欢那种，就是说没关系嘛，你出来谈谈看嘛，出来谈谈看嘛，对，这个价钱我们大家还可以拉锯一下。我就说差好几百万，这有什么好谈的？那我就一时不察，我就去了，你知道吗？哇，搞到4个小时、5个小时，我走不掉。后来就好成交了，可是已经砍了我很多价钱。然后砍完以后，我就突然想说，哎，不对啊，哎。我还是要给你4%，4%，4%，4%，哎，对。然后，可是这个时候，因为我没有事先讲，就是变成说中介他因为就是语法有据嘛，他就是非常的硬，4%，所以我最后还是被拿走4%。所以你那间最后就是有获利吗？有啦，你知道还是有获利。对，四期那个时候是很容易就，但是总价的4%也不少，对，你知道你心好痛，就是那时候砍了半天头都晕了，然后对，其实在砍的时候，他在砍你的时候，你可以把4%砍到2%，所以在砍的过程里面，他就是买方卖方给你隔在两个房间，在那边走来走去，走来走去，那边好笨的时候，你就觉得很奇怪，干嘛不让我们见面呢？对不对？就明明看到对方那边起起伏伏，然后一下子过来一下过去，你看书也是。不是这个时候，这个时候你就跟他讲，我要给你用功扣款那个700万嘛，假设
现在立方要买680，也就680了嘛，嗯，一人一半啦。对啊，680其实很好成交，一人一半啦，等690就买了。对啦，要不要啦？这个时候客人你可以讲怎样，你知道吗？是，我吃亏一点，那你也吃亏一点，就是我现在是中介嘛，对，那7728，对不对？对，好嘛，那你28你砍一半嘛。哦，你也少一点，嗯，那会砍一半嘛，对不对？所以我还是会考虑哦，接近快700。那我现在会考虑哦，我那边塞的，因为公司规定，那我会留点公司规定来来买。我再见，我等一下还有事情，不然的话就叫你的朋友，就是说你进去半个小时 call 你。对，哦，很紧急，我要走了。哎，真的有时候走得掉这个是学问，没有不得不，没有啦，它有一个时间呐，它有一个时间期啦，对，三个月一到，没有，我觉得就是很简单，你就是事先想清楚你要卖多少钱，咬定这个价钱，然后就是咬定不清楚，对，我觉得比较重要。那通常会被说服，对，然后别人能够，你只要提前会被说服，你咖啡一喝哦，那咖啡里面对有加点东西，这杯咖啡20万，对对对对对，卖物要卖到好价钱，其实我们整理了几个关键，对，所以我们今天可能是站在卖屋的这个立场，对，怎么帮其实经济拜拜多卖个几万块，是，那卖屋有什么方法让卖屋可以卖的好价钱？第一个内部拉皮。是，哎，内部拉皮可以影响房价，影响很大哦。而且我们看台北市以目前来讲，成交量最大的是什么？是中古的大厦。对对哦，中古大楼还有华夏这种哦，都屋龄超过25年、30年，这个很多很多。对，25年、30年的房子，你内部没有拉皮、没有整修，是电线管线这个都会有老旧问题啊。对对，那你这个有处理跟没有处理会差很多。你有处理过，不管是天花板或者是墙面做粉刷，或者是地砖全部换成新的哦，其实成本也不高。但是它那个质感就跟新成屋差不了多少。那我如果住在里面，就内部拉皮很麻烦呢。所以，我跟你讲，这是一个像我自己看房子，对，你自己住在里面，就我不喜欢看有人住在里面的，哦，你希望他已经搬干净了，就是起码人不在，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像我们这种，就是到人家家里面，我们会很小心的，你知道吗？他说开门给你看，你生怕他有什么东西不见，你知道吗？就是就白眼哦，好，很怕看到别人的隐私，所以最后其实每次出来就是头昏眼花，什么都看不见，都没有仔细。所以我到后来看房子，我就是摆明讲算了，就是里面有住人的不要，你就不买，对对对。可是我觉得室内有没有整理，真的有差，像我之前有买过一个房子，它就是因为是顶楼嘛，然后呢它是刚刚粉刷油漆过的，所以就是看起来像新的一样。对，那后来住久了之后，你就发现，哎，其实顶楼好像楼上有一点点漏水，你就看到角角好像开始有一些水的阴影这样子。那如果这个当时它没有处理过卖我一定会杀价，就是针对这个部分。对，所以如果你有稍微整理，其实稍微粉刷一下不会花太多钱，但是在房价上就减少了一个被人家杀价的机会。哦，给买几千块，没错，对，这个不值。那像瑞君要卖房子的话，你会整理室内吗？那因为我都是先那个卖再买，所以我就没有办法搬走。可是我一定会先把它打扫干净。哦，对。然后像比如说我之前买，你住在里面，我住在里面，人家来看的时候，我会尽量不在。哦。对，这是一个就是很讨厌，就是我会让就是比如说中介要跟我约，或者是。我逃命似的逃走就对了。那你家里总要留一个人吧？就中介啊，就中介啊。那你不怕东西掉了？你刚刚到别人家，你怕说？别人家的东西掉了，不会，我们家也是这样。对，就是哦，你就故意走开啊。对，因为那会很害羞，我们都站在楼顶啊，要不然别人要嫌也很难嫌嘛。你知道有一次啊，我们家就是有人要来看房子要买嘛，然后那天早上出门就超赶的啊，然后我老公也没有事先跟我讲说那天有人要来看房子，早上出门，所以棉被都没有叠，火速出门哦，然后棉被都乱七八糟，然后睡衣脱就往床上一丢，然后就出门了，然后他才突然跟我讲说我们已经在路上了，他说哎 ，baby， 今天有人要来看房子，什么？你知道都家里都有我们的照片，然后后来我一回家，我说王府你过来看，然后说季晴穿这个睡衣，不是，现在人家都有手机，还有手机啊，然后那边一个照片，下面一个睡衣，真的，后来我就跟我老公说，老公拜托，上网卖掉，千万不要在我们在这种就是毫无防备的状况下带人来看房子，因为人家说哦，原来他都穿这个内衣啊。对，所以像这个客房，你在卖房子的时候，会不会室内稍微整理一下，让它可以有更好的价钱？会净空啦，就是把那个墙壁再粉刷过一次就好了。
你已经搬开了嘛？因为也不适合花太多钱整理，也不划算呢、啊。没错，而且他买过来，他搞不好自己要去隔间什么的，没错、哦，对那个浪费钱呐、啊。对，而且我是觉得那个 size 的房子，大概就是一个家庭要住。对，然后那个时候我其实已经牺牲掉一间房间，已经打通了一间，就是把这边净空，但是墙壁一定要粉刷。对，那我们自己家是买过一个很奇怪的，就是。我妈妈帮人家忙去那种屏东那种透天处这样，对，好啦，买来以后三楼永远在漏水，就是抓也抓不完的那一种，然后一楼打开永远看到坟墓这样，本来就有坟墓啊，对，怎么会永远看到坟墓？坟墓本来在那边、啊。他卖我们的时候没讲啊，他是说哦这个不错的别墅型的，是你自己没注意的，所以伯母没看到就买了，晚上买的吗？不然你都之类的，就是真的就晚上去没看到。简单说一看骂急啦。哦，那没办法，那抵过来，但是就是买了。我跟你讲，我们后来多少钱把它卖掉？150万把它卖掉，亏钱。哎呦，亏。哎呀，是为什么？因为就不要再留了，留了全家人身体也不好。对啊，讨厌。我觉得这个是亏的问题啊，整个运势都变了，一直当谐星就没有办法再出相片。你不能怪这个，怪这个，怪风水哎。真的很悬。我跟你讲，可是我之前买过一个房子啊，就是我觉得就是每买一次房子学一次乖啦哈，所以就是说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像我那时候买一个房子，然后我觉得什么都很好，可是等到我住进去的时候，他们在帮我弄地板，就是因为我自己换地板，然后那块地板师傅跟我讲说，哎、欸。你家客厅斜斜的耶，哦，对，那因为它那个斜度不是特明显，那你那个东西一晃就知道了。对对对，可是因为你一开始不会觉得嘛，你知道很单纯的觉得说地不就应该是平的吗？对，对不对？怎么会有斜的这件事情呢？这不合逻辑，你也不会这样想。对，然后后来他们就帮我换地的时候，他们就发现那个水平有问题。然后后来我真的放一个球，它就是有一点点斜斜的。那你可是你一发现斜以后，你就走路就发现，对，有点小晕晕。他不讲，他不讲，对对对，没有那么大的感觉。好，可是呢，后来我就自我安慰啦，就是说，因为我住那房子还蛮顺的，就我跟我老公都还蛮顺，都还就还算蛮有赚钱，因为他是有点，你知道有一种人说法，就是他是本基型的哦，本基，对，他是往里面有一点点斜，里面大，外面小一点，对，然后斜度也是这样子，是，所以他等于是从有人的房子挤一挤，为了被挤买，那我说对，然后那房子真的就是这样啊，然后我住两年啊，反正就是他也是涨价，然后一下子就卖掉，我也是一样，一个礼拜想说我想说山上的房子没那么容易卖掉啊，结果也是措手不及，然后害我赶快跟对方讲说不好意思，你给我时间去找房子哦，然后就卖。这种房子我有住过啦，就导致我就是喜欢打高尔夫球嘛，推杆永远不准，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在那边推杆嘛。啊，我觉得是推直啊，其实一直都是右动线，所以我大概卡起乱卡起。所以地斜斜的房子很多哎、欸，所以我就知道说哦，像我就是再去看房子就会在乎说哦。地板有没有那个？对，好，那请问一下苏伟啊，那内部的拉皮真的影响房价那么大吗？对，因为我们其实看这个简单来讲，这个建筑成本它是比较固定，而且比较死，比较容易控制的。对，可是房价的涨幅其实是可以预期的。是，所以这两个比较起来哦，可能你只要花一成不到的这个整修成本哦，可以创造跟这个新成屋相对比较有一个涨幅拉距的这个空间的这个涨幅。嗯，所以我们看到台北市有一些很特殊的主要路段哦，老的这个不管是办公室或者住宅大楼拉皮以后怎麼，那是外面先拉皮，拉完以后跟旁边拉的这个豪宅一模一样，对，那外墙拉的一模一样，对对对，很多很多，政府也有补助啊，现在政府有补助，对，拉完以后，哎、欸，本来是屋龄差个20年30年的，现在房价可能只差不到2000。其实说房子的外部如果要拉皮，外部拉皮政府有补助，有规定年限吗？好像是20年限，对，20年，20年以上的房子，然后全部盖章，那政府好像补助多少？一半还是多少？对，一半。三成的政府真的很大方，真的有照顾我们呢、欸。这个时候讲话就真的哦，很真诚，很真诚。为了城市美观，其实是有其必要的。对，想要旧宅翻新，不必仰赖都更，善用老屋拉皮，也可以让房屋再增值哦。不过各县市老屋拉皮补助规定不一，例如台北市原则上补助总经费的45%，但最高可达75%。所以有兴趣的观众朋友，可以上各县市政府网站或营建署网站查询哦。
我妈有买一个房子，超妙的。我妈去看那个房子的时候啊，然后她一打开门看，就跟我妈讲说：“你看现在很多人在办公，我跟你讲，这办公室租出去很多钱呢。”哦，她摆很多办公椅、桌子、椅子。对，然后真的有人在那边办公哎，哦，真的是一个月可以租个，你看50,000多块啊，你看还有。为什么你讲故事的时候氛围好像在讲鬼故事？因为这个还蛮好像看不到的感觉，对的感觉，因为他看的是很多人哦，没有新工作，没有你那个送电话，你妈并没有看到。没有啦，不是，这不是鬼故事。然后他里面是有一个人，还是只有我看到？是你一下都有看到，他跟妈妈，他就跟我妈分析这个哈，买下来，你看如果头期款够的话，租出去一个月50,000多，哎，那个钱比放在银行那个利息还要高什么的。对，那我妈听到就很心动，买下来之后，然后那个办公的人哈，马上不在了。对，所以是假的，是一个局，假的，对，是一个局嘛，连那个店里面看到一点什么都可以假。还有家具，哎，家具也可以讲。不过还好，搬走。还好我妈运气很好，因为当时买的时候没有像现在那个房价这么高。是，所以还是赚了。对，所以还是贵人。哦，那个其实还是贵人。对，她虽然骗你妈，但是后来变贵人。我骂公公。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卖屋的关键诀窍，多第二点。好，老房子要补灯平数。哦，对，我之前看到一个房子，这个是30年以上老房子，大光小光都没有，对不对？对。就是一般啊，如果尤其像台北市啊、新北市这种房价比较高的地方哦，其实你回去翻一翻，就是说你的那个建物的所有权状，一般我们都会分所谓的就是主建物跟附属建物嘛，使用那个使用面积，对，然后大工小工，嗯，那很多人其实你就会发现奇怪，我们家明明。就是后阳台很大、啊、或前面阳台也蛮大，或有个露台，怎么好像没有看到所谓的附属建物，你只有看到所谓的主建物。尤其像台北市很多的老房子哦，就是说30-40年以上的公寓很多都是这种。那他们会来重新量吗？重新测量？要申请。对，要申请。对对，你要去地震单位申请，比方说你要补灯，那我怎么知道补灯多少？补灯多少坪呢？那你就是要去登记，请地震单位的人来帮你测量。对。你有多少？主要是这样的面积是多少平方公尺？哎呦，什么的？就是我们其实去看藤本的时候，会有几种。第一个是建物藤本，就刚立方讲的，另外一个就是土地藤本，然后再来就是地籍图，这个比较没有关系。最后最重要的叫做建物测量成果图，对，这个会把你房子这个整个房子的这个主建物、附属建物全部画出来。如果是大楼的话，它搞不好就像拼图一样，好几块，可能是你主建物在这里，附属建物，然后公社、梯厅什么，然后水塔全部都组起来，一定会有这个吗？一定会有，我好像没看过。所有的这个都有，对，所有的交易或者是。做银行做评估，一定都会申请这个，我们简称叫平面图。是，你把这个调出来以后，你就可以对一下，跟你房间、跟你这个家里的格局有什么不一样？对，可能有缺角。我们知道最多的应该都是第一个就是梯厅，对，就是楼梯间啦。再来就是所谓的阳台，对，阳台加起来至少都有2-3坪。建哥家就是可以补灯的嘛？对，我那个房子30几年了，我光是阳台就9坪。对，因为我那个三，因为我是双变的嘛，双变它是3面阳台哦。我是那时候小孩子的时候，我爸爸在的时候说，哎，买这个房子很好，小孩子可以在那边骑脚踏车，就不用到外面骑。他阳台就9坪，那我住了差不多49坪多。其实我那时候买，那时候他就跟你讲60坪房子，60坪华夏，他就已经跟你讲了。但是我看，怎么只有49坪多？对呀、啊，你看这个阳台就9坪了、啊。那我量算一算，真的有9坪呢、啊。然后所有的大工小工，所以他那时候卖你的时候，他有把那9坪的房价算进去。其实有，其实我那时候所谓的1坪6万多，是已经包括那9坪的。那大工小工也都零。那我如果去登记的话，搞不好会多12坪出来。对。哇，这样就差很多。哇，差很多啊！那这样的费用要多少钱？差不多就是3000-4000块，3000块全部打死吗？对，差不多。那时间要拉多长？时间的话，大概行政程序的话，大概2个礼拜要排队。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谈到一个重点，就是贷款。对，那贷款现在因为政府有一点打房，是，所以他旧房子的贷款也压。然后第二栋的贷款也压，而且他要求5大公园行库，山上的房子也压，山上也压，山坡压的压，山上小套房也压，鸟不生蛋也是。那他最主要，他就是他训练5大公园行库，所以你现在找公园行库比较贵。对，那过去来讲，可能还有1.79、1.8、1.9，现在规定是2.3起跳。对，那你不要看那0.3哦，如果1000万的话。
一个月要多多少？要多3000块，一年要多36000哦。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怎么来谈？因为房贷这个差太多了。我带过那个就是出唱片那一次，然后那个已经后来出唱片去被定了6.9%，太高了。那时候没有不高不高，那时候可能7-8%，对，6.9%，然后一个月就是刚好1000嘛，是，光利息就是差不多7万，7万多，7万这样，1000，还没还到本金哦，所以10年前以前了吧，差不多撑了4年就把它卖掉了。我们家是运气非常好，我妈。妈妈买房子在 SARS， 现在的房子都是 SARS 那时候买的。对，我跟你讲，现在在卖，全部都是翻倍涨。对，真的。那时候有一个好妈妈跟没有好妈妈，没有，可是真的，不是，我觉得真的就是要看口袋。像我那时候，我就说我在内湖的那个房子啊，那就是你知道那个，就是买不到一年，它就涨了25%。嗯嗯，好，然后你就很惊人啊。可是你就，可是马上眼前，因为我那时候想要買，那你会担心卖掉又买不到？对，因为我那时候马上，因为狗的关系，就是我没有办法住在那个一般的华夏，所以我必须要有庭院的地方。是，那我也本来想说 hold 住，可是问题是，当他的那个本金加利息合起来的时候，每个月光是摆在那边就8万多块钱，哇！而且你要思考就是说，你适不适合当包租婆，因为有的时候。问题非常的多，而且那个钱是立博现在当案省哎，我当下一被造头，一被造，有时候空屋在那边的时候，你就眼前看就是每个月就是要填8万多进去，那当然是有压力的。那当然现在来看，我朋友都说你疯了，咬着牙都一定要咬，因为它是内湖的房子，那现在不得了了，等于是我如果现在才隔。3-4年嘛，我当初如果没有卖的话，等于一栋就多赚一栋哎，对啊，可是你没有办法这样看啊。教一下我们的观众朋友，到底要怎么样，我们才可以就是先买，不要先卖房子。我们刚刚其实有讲过，就是说你夫妻不用买在同一个人的名下。说真的，就是说你如果是双薪家庭。先生太太都有正当的时候，而且是超过6个月以上，你都有上班的这个收入的话，其实你就是各买一栋的名下。其实，在银行的这个建价的这个水平里面，你其实先生，比方说你第一栋买先生，第二栋买太太，你第二栋如果你的 location 也是不错的，基本上带到80%应该没有问题。那如果说你是地点比较偏远的，你捷运站也没有很好，或屋龄太旧的，有可能差不多也是60%-70%也应该 OK。对，那地方如果找一般民营的银行，这个阶段会不会比公营的好谈？会，一定会，因为公营的银行基本上为什么他们会升息？基本上是因为他们的央行的压力。对，而且他们的放款的水位已经到了那个所谓的临界点，所以他不得不对调高利率，以价来质量，就不要申请。我有疑问啊，像我以前啊贷款的时候，我很喜欢请仲介介绍，就是因为他们有长期大量的合作，然后空间会稍微大一点。现在还有这个空间吗？现在其实还有很多，我们说不管是低利或者是成数稍微比较优惠的，都会有适用到这个专案配合。对，我觉得他们有一些好的仲介还不错，他可以提供给你4到5家的银行去做一个比较。对，与其你自己无头苍蝇哦，自己去乱找哦，真的是还。不如让他们长期合作。对，因为他们配合的就是有很多，那他们的放款利率就你们的资源就更多。对，所以我觉得跟中介合作是很好的。最主要是以量取胜啦，就像刚才讲这个买屋卖屋时间的问题，其实这些很复杂或者是比较琐碎问题，就交给专业来。中介也可以帮你处理。他其实他这个服务费就可以一同时帮你当下来，是不是？哦，因为两间对啊，而且他卖房子的这个动机就会更强。哦，对对对对，一定要先卖才能买嘛。对，连这个中间搬家的东西，一定也帮你考虑到。哦，真的哦，连搬家那一天也来做会搬的。对对对，啊，在哪里找房子，他一定也帮你处理好。是。可是我还是要提醒一下，就是如果你是透过房仲，千万我觉得你也要睁大眼睛，不要认为说房仲跟你说啊，我跟你讲啊，你买这间房子哦，80%绝对不是问题啊。我们公司有合作10几家银行，80%绝对不行，还是要实际评估过。对。那第二个是提供财力加的担保人。对，就是说如果你今天是，比方说是首购族来讲好了，爸爸妈妈有爸爸妈妈来当你的担保人，一般我们就说可能首购族是，比方说先生帮太太担保啊，或太太帮先生担保，可是因为你已经买了。要买第二间的，对啊，你第一间有可能已经被要求太太帮先生担保了，所以不能再互相做担保嘛，因为都保来保去都一样啊，你两个的是探家贼急，所以有可能你可以去找，比方说先生的爸爸妈妈或者是太太的爸爸妈妈来当你的保人。
不一定，只要人保就可以了。剧情都是把他两个小孩子就放在柜台，说我两个小孩子帮你帮。不可以啦，我讲还有啦，没有，这是春秋战国在打仗，房子有收入或他有其他的资产的证明。其实如果要当保人，银行也会去廉政中心调阅他的资料，所以最好对方有房子，并不是说你真的需要把什么房地契拿出来，银行存款簿拿出来，都不用，签名就好了。对他们自己会去廉政中心调看你这个担保人是不是够不够力这样子。那第三个呢？第三个就是运用所谓的理财型房贷或第一间房子去增贷。我们家这个这样。对，这是什么原理？就是说，因为比方说我今天要买第二间房子，那我这间房子可能是三年前买的，是那有可能其实已经涨上来了。但我三年前贷款的时候，比方说银行它去建价的时候，可能说哦，我这个房子价值可能是1000万，我三年过去了，我有可能1000万已经变成1200万。我们不用讲那么夸张，可1200万好了。那在银行眼里就已经有增值了，所以我一样的话，我就等于是我用第一间房子去增贷，我再多贷那200万的，如果是七成的话，就是140万；如果是八成，就100万。拿来当自备款，对，拿来当第二间房子自备款。哎，但是这样的话，现在的银行的第二户，他会把你第一户所有的你的贷款的金额加在第二户里面，再平均拉下来。会不会有这个现象？对，目前最大的问题哦，我们看到台北市成交量或者是新北市成交量荡这么多，已经被打死掉。最主要就是换屋很多换不动了，它贷款成数哦，这个门槛拉高很多，因为它会把这个第一户的贷款余额跟第二户你要贷款绑在一起，而且是第二屋的6成而已。对，变成你现在。对，这个部分是要考虑的。那你说那个理财型的房贷是怎样？理财型房贷其实基本上就是说，我今天假设我这个房子过去已经买了3年，那我也缴了3年的房贷，那我如果没有用宽限期，我过去其实这3年我都有还到本金的部分，对，还20%了，就是你的信用都还很好。对，然后呢，我就用我的第一间房子，我再去申请一笔所谓的理财型房贷。那这个理财型另外的，对，理财型房贷它就是有动用我才要计算你利息，如果没有动用了，钱放在那边，我有额度，但我没有领出来用，那等于透支户的味道。对，不用算利息，是透支户的味道，我知道。没错，但是它的利率会比一般的房贷利率加一码到加1%，1%以上，对，1%。其实后面还有很多没搞，例如说你借款人你自己其他什么信贷、车贷这些，你也要做债务整合啊，甚至搞不好还有学贷的问题。我那时候买那间套房的时候就是这样啊，是，我开始去查我的那个银行也是不。贷给我啊，他说因为你的那个收入都没有正常收入，对，然后他就银行就跟我说，你要不要找一个担保人？你妈妈？对，那哎，这样就很快哎，你知道吗？我本来去申请的时候 ，run 了一个月，没办法贷，我连买一间套房我都没有办法，我其实蛮难过的，就对。真的连买一间套房都很难。可是说会，我觉得就我的经验，好像就是现在银行要求的资料还蛮多的，是，对不对？然后我最近才接触到，他要我填写一个资料，连我每个月的家庭开销、生活费要多少，他都要写，还有你要缴的保费要缴多少，我就觉得好疑惑。是身家调查，因为现在其实管得很严哦，它是以这个家庭收入差不多1/3作为一个借款的标准，以前可能8成，他闭着眼睛就签了。我们可能有些家庭根本就搞不清楚自己。所以我刚刚讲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哦，虽然是当保人，但是大家当别人的保人也要注意哦。如果你身上背的是别人的这个抵押贷款的这个保人的话，拉连真的资料我们也是看得到，到时候贷款银行也要考虑一下，你可能是干净的，但是你对有后面有一个3000万的这个贷款，对他自己。人家做保，到时候你倒了怎么办？倒人的保人倒了怎么办？或有负债是，这个都需要考虑。那请问一下苏卫哦，现在要换屋主，他想要换以小换大，还是说以远换近？总是价格一定越换越好嘛？那要注意哪一些问题？第一个，我们就知道它其实最重要的，除了说这个价格或产品的选择是自己的需求，这个就不讲，是市场性的这个需求哦。是，最主要是税的问题哦，这个税的问题会变成很大的门槛。真的是，要注意哪一些？第一个，我们在买卖的时候，第一个这个最大笔的叫做，现在大家知道，如果2年内买卖会有这个奢侈税的问题，但是奢侈税它是针对非自用住宅，所以你是自用住宅的话，基本上你是一般正常换屋族不用担心奢侈税这个15%，而且它是用实价来课征哦，很可怕哦。第一个是奢侈税的问题，如果是自用的话没有问题。对，第二个是所谓的土增税。土增税的税率，其实它本来是要课你这个所谓的土地利得，对，土地增值税是哦，所以它这个课的这个比例其实很高哦，最高可以到40%。对，
但是，对对对，但是有一个前提，如果你是自用，而且是你第一次做买卖的话，我有所谓的一生一次或一生一屋的这个规定，所以你第一次做这个自用住宅买卖的时候，它应该是只有10%的这个优惠税。那如果第二次的自用住宅就没有了？第二次没有，但是有一个好处，如果说你第二次你是为了换屋。一样，你不是为了投机，不是为了炒作，因为那个钱可以抵来。是你不管先买后卖或先卖后买，都有一个叫重购退税的规定。只要一个年度吗？两个年度，两个年度，今年或后，今年买或今年卖，后年还可以做一个交换。所以两个年度以内一定要买卖，以小换大，对，才能够把那个税退回来。是。哦，这个很重要哦。对啊，尤其你哦，你常常在换屋。我没有，我现在不换啊，因为小孩要读书就没有办法换屋。但是我那时候考虑学区的时候，就是有考虑先买后卖，是先卖后买，因为变成你可能中间会有一个要租屋期啊，或者是什么的。是。对，所以这些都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最后我们来听听宪哥有话跟你说。好，我们常常讲说年年难过，年年过，过了新年换旧年，旧年快到了。我们常常讲说，有没有钱，那娶个媳妇好过年；是，有没有钱买个新车好过年。那今年我们希望你有没有钱换个新屋好过年。是，也希望看完今天的节目之后，大家都能够卖个好价钱。祝福所有的观众朋友，也谢谢我们的专家，也谢谢我们的来宾，谢谢，谢谢。